欢迎光临娱乐公道堂，我是公道哥。今天带来是一起关于新剧双轨的话题，尤其是虞书欣在剧中的一场哭戏，引发了广泛的关注。大家是不是也好奇这场戏背后藏着什么样的情感纠葛，甚至可能对整个剧集的发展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深入探讨一下这个话题。这次的关注焦点是虞书欣主演的电视剧《双轨》，她在剧中的一场哭戏，路透视频几乎瞬间成为了网络热议的焦点。视频当中，虞书欣一身夏装，长发披肩，虽然外面是寒冬，她依然在冰冷的玻璃前面缓缓蹲下，眼泪滑落，表现出一种极其强烈的破碎感。这场戏的情感深度让观众们纷纷表示真想抱抱她，心疼不已。双轨改编自石久远的同名小说，讲述了一对兄妹在父母离婚之后走上不同的人生道路，长大之后再度重逢，并为彼此的梦想而奋斗的故事。虞书欣在剧中饰演女主姜木，一个坚强独立但又充满温柔和善良的女孩。她曾经表示，这个角色让她非常心疼，决心一定要演好。但问题来了，虽然剧集本身具有强大的演员阵容和不错的剧情基础，但是在拍摄的过程当中，剧组也经历了更换导演和停拍的风波。如今虞书欣通过一场精彩的哭戏表演，给大家带来了不少惊喜，但这背后也是否隐藏着某些未曾曝光的内幕呢？这些风波是否会影响剧集最终的表现？我们不妨先来细细看一番。说起这一场哭戏，简直是无法忽视。虞书欣在那一刻的表现，眼神当中充满了无奈和痛苦，那一颗颗滑落的泪珠仿佛把观众的心都带走了。这种情感的爆发不仅仅是表演技巧的体现，更是他跟角色姜木内心深度融合。而从路透视频当中，我们不难看出虞书欣对这个角色的理解已经达到了相当深入的程度，这也是他能够把握角色情感如此传递给观众的关键。然而剧组的幕后问题也不容忽视，之前导演更换和停拍的事件也曾引发不少的讨论。演员和导演的更换是否会对剧集的最终呈现带来不少的影响呢？毕竟剧集拍摄过程当中频繁变化，往往会让最终的成品的质量受损，尤其是在观众的期待值那么高的情况下。我们看看近年来的娱乐圈类似的剧集改编情况，比如说步步惊心改编的时候也经历过导演更换的问题，但最后凭借强大的演员阵容和故事本身的吸引力，最终成功赢得了观众的喜爱。可见剧集最终成功与否，演员的表现固然重要，但幕后团队的稳定性也至关重要。同样，双轨如果能够稳定下来，顺利完成拍摄，并且演员能够继续保持出色的表现，这部剧还是有很大潜力的。特别是虞书欣在《永夜星河》当中的表现，已经让她的演技得到业界的广泛认可，观众们对她的期待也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。回顾历史，很多经典剧集的诞生都离不开剧组成员的默契配合，《甄嬛传》的导演、编剧和演员之间的深度合作为这部剧奠定了经典的地位。而双轨虽然在拍摄过程当中遇到一些波折，但只要演员和导演能够保持团队合作的稳定性，剧组最终也可能突破这些困境，迎来自己的成功。看看其他国家的娱乐圈，也能够发现类似的问题。在好莱坞，很多的影视作品在拍摄期间会面临导演更替、演员更换等问题，但只要最终成片质量过硬，仍然能够取得巨大的票房和口碑。例如复仇者联盟系列的导演更换并没有影响整体的质量，反而让整个系列更加的精彩。对比之下，双轨是否能够稳定拍摄，并且最终交出满意的答卷，也是我们关注的重点。那么这个事件究竟为什么会引发这么大的关注呢？一方面，虞书欣的演技爆发是观众最关注的焦点，她的演技进步明显，也让不少观众感到惊喜。另外一方面，剧组内部的问题同样让人担忧，尤其是像导演更换、停拍这样的新闻，更容易让人产生对剧集最终成品的疑虑。观众究竟会因为
这些变化产生什么样的反应，依然值得我们继续关注。对于虞书欣来说，这部剧无疑是他演艺生涯当中重要的一部。他通过在双轨当中的出色表现，成功塑造了姜木这一复杂多面的角色，对他的个人职业生涯无疑是一种巨大的推进。而他的哭戏也证明了他有着强烈的情感表现力，能够真正触动观众的心。不过对于剧集的其他演员和幕后团队来说，这些风波也让他们面临很大的压力。如何在不确定的环境当中维持团队的稳定性，确保作品的质量，也是当前最需要解决的问题。在剧中，虞书欣跟何宇之间的感情线也同样引发讨论，两位主演的 CP 感非常强，观众纷纷表示两人在剧中的互动非常有默契。不过幕后是否存在某种过度包装的嫌疑呢？这样的情感纠葛是否会成为剧集的最大亮点？这些问题的答案或许会随着剧情的推进逐渐的揭晓。除了严肃的剧情，剧中的一些轻松幽默的瞬间也值得我们关注，比如虞书欣跟何宇的互动就充满了青春的气息，两人斗嘴场面常常让观众捧腹大笑。这种轻松的氛围有时也是剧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让我们在深刻的情感戏剧背后感受到一些温暖和轻松。从专业的角度来看，双轨是一部非常有潜力的剧集，尤其是虞书欣和何宇的表现足以支撑起整个剧集的质量。然而剧组面临的挑战也不容忽视，导演更替、停拍等问题虽然暂时得到了解决，但是否会影响最终观众的口碑依然是未知数。因此剧集最终走向值得我们持续关注。最后我们用一首古诗来总结今天的故事：泪眼婆娑见冷风，情愫难解心自重，风波未定波涛起，命运何处在其中。今天的双轨的话题就到这里，大家觉得这部戏的前景如何？虞书欣的表现能否让这部剧成为爆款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跟我们讨论和互动。记得点赞转发本视频，不要忘记了订阅娱乐公道堂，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支持我们，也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感谢按钮支持频道发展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大家觉得这部戏的前景如何？虞书欣的表现能否让这部剧成为爆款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跟我们讨论和互动。记得点赞转发本视频，不要忘记了订阅娱乐公道堂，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支持我们，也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感谢按钮支持频道发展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